乔薇，对不起，刚才是老师不好，不要哭了好吗？我不要画妈妈，我讨厌画妈妈，我讨厌画妈妈，我不要再画妈妈。你告诉老师，你为什么讨厌画妈妈？ 因为他们都不要我了，他们是什么意思？我有一个亲妈妈，可我从来没有见过她。奶奶说，生下我不久她就死了，我还有一个二妈，她本来也是很疼我的。 可是，他也离开了我。我不是不想画他们，可他们不在我面前，我画不出来，我画不出来。<笑>对不起，乔薇，是老师不好，老师不应该出这样的题目。<笑>对不起，老师。 你告诉我，为什么妈妈他们要离开？为什么？他们是不是不爱我了？小薇，你听老师说，妈妈没有不要你，妈妈也很爱你，因为全天下的妈妈都是爱自己孩子的，你知不知道？ 别哭，妈妈。好了，妈妈，别哭了，小薇，过来。 走近点，我倒要看看，你是头上长角还身上刺。说，今天早上怎么回事？今天早上我跟孙少爷发生了一点小冲突，所以你就给他抹了个大花脸，羞辱他，让他没脸见人，躲在马厩里。 门子教育方法，又是这样管教孩子吗？我可是真金白银把你请回来，让你给孩子传道授意解惑的，不是让你随便体罚的。打狗还要看主人，我看你呀，没把我们乔家人放在眼里。今天这件事情确实是我不对，对不起老夫人，我已经跟孙少爷道过歉了，我真的没有一点羞辱他的意思。 还狡辩！秦总管，把工钱再算算，让他走人。老夫人，白老师已经道过歉了。你没听懂我说话吗？是。少爷，娘又叫谁走人？他。 为什么？你问他，他今天早上对小虎做了些什么？其实整件事情我都很清楚。娘，你别忘记了，我小时候念书的时候，我也受了不少老师的鞭子。老师不严，怎么管教学生啊？照你这么说，他把小虎画成大花脸，也是对的了。小虎他的个性，难道您不知道？ 白老师是忍无可忍，才把那些颜料泼在他脸上的。但是您别忘了，白老师同时也把颜料泼在自己的脸上，这一点就是我最欣赏白老师的地方。他从来没有把自己看成高人一等的老师，反过来，他跟小虎是平等的。小虎能碰到白老师，绝对是他的福气。哼，是不是福气，我们说了不算。秦总管。 在，你去把小虎叫来，让小虎说白老师的去留。
总算是公平吧。去吧。是。小伙过来。奶奶呢，今天让你自个儿做个主。白老师是走还是留，就凭你一句话。嗯。怎么样，想清楚了没有？我想丢铜板，让老天爷决定。你瞅这几岁的孩子，从哪儿学的这些把戏？这，正面流，反面走，结果谁也别怨哦。丢铜板也是你的课程？不是我教的。我有事想跟你谈谈。乔伟等我上课呢，改天再说吧。不行，我马上要走了。好了好了，就消消气啊，气坏了身子没人替的。哼，我迟早都会让他滚蛋的。那就迟早再说吧。你儿孙自有儿孙福，你又何苦抢着操心呢？我能不操心吗？我不操心，日升有今天吗？